像他，说话像蒜吗？跳舞听就很像他，尤其涂身上就像跳跳舞，再粘上两点糊，我们看起来可最像跳跳舞，呵呵，毋庸置疑啊。不然大家来说后会有期，大家我们就像真正的跳跳舞，对吗？别担心，怎么样会像他，怎么样会像他，怎么样会像他，自己决定。你可以长得像跳跳舞，说话像跳跳舞，随时弹跳自如。看我胡乱中破坏家具，我他一塌糊涂，做着忠实之友跳跳舞。我就知道，手持起蜂蜜罐，不再吃蜂蜜，在跳跳虎的心里，我一定是另一只跳跳虎，我绝不可能是为你。别担心，怎么样会像他，怎么样会像他，怎么样会像他，自己决定。你可以长得像跳跳虎，说话像跳跳虎，学跳跳自如。怎么了？谢天谢地，可找到你们了！听说有大风雪往这里吹来了，你们这是做什么啊？条条纹，弹簧，你们全都昏头了！现在要赶紧关窗户，存粮食，找木头好生火用。冬天到了，看看你们没有一个准备好，还都晾在这里浪费时间。哎呀，我还跟你们啰嗦这些干什么？我很清楚现在什么是最重要的，好歹我的脑袋还没有昏。我其实我早就该去找木头好过冬了。我也是，只剩下这罐蜂蜜也光了。我们这么打扮，这么的跳，再怎么看也不像跳跳舞家族啊。我还以为我很像呢。等等等等，我妈帮他，我们不能走啊，想想跳跳舞会多伤心啊。可是我们真的没办法像跳跳舞。当然可以，只要我们很开心。有好心肠又开朗，他回答我们是他的家族。啊，我们充满欢笑快乐，哈哈哈！他是开心果，对吗？打开心扉欢喜的雪雪团。别担心，怎么样会像他，怎么样会像他，怎么样会像他，自己决定。别忘记要画地心里小星星，像他的故事是微笑。怎么样会像他，怎么样会像他，怎么样会像他，自己决定。别忘记要画地心里小星星，像他跳舞时是微笑。